喂，师傅，我们家空调外机坏了，你能过来帮我修一下吗？啊，地址在6点半小区6栋3单元501。来啦！你好，是你们家修空调？哦，对，我家空调外机坏了，在阳台那儿，你去看一眼。看。谁啊？你好。哦，你不是？我跟那个朱师傅是双胞胎，我们俩一块来修空调。哦，哦，他在阳台。哎呀，我这大晚上的吓我一跳。哎。谁呀？你好。你们不是双胞胎吗？怎么又来一个？没有，我们是3胞胎，我是最小的，我那2个哥哥在阳台是吧？啊，我去跟他们一块修。你确定你们3个不是同一个人？不是。我掉下去2次，难道我也要告诉你？我不要脸面的吗？有谁呀？这！怎么回事？别叫，这！那个空调，我那3个哥哥已经帮你修好了，然后他们翻阳台先撤了，我过来跟你结一下账。我们4胞胎，我小4，告拿下钱56块钱，我进去拿下我工具箱。哎呦，56块钱吧。那100，不用找了，不用找了啊！辛苦了。那多不好意思啊！没有，我不好意思。那我撤了个。好，一路小心啊！短，陈翔6点半。